好的，小伙伴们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鸟德的一个 MOP 的一个讲解。首先，鸟德我们来看天赋，天赋的话这个，然后这里要点出野心之心，因为没有点，反正88红做到88红里面就可以了。然后就是它的属性，它的雕纹的话，雕纹其实它没有提升伤害的雕纹，都是一些功能性的雕纹，这里看一下吧。然后它的一个属性的话，优先命中到没有 miss，就是7.5嘛，应该是7.5，鸟德是不是7.5？看一下。优先命中到就是7.5以上，然后没有 miss 之后，然后去无脑的去堆极速跟暴击。它极速高了之后，你的这个日食跟月食的切换就非常的快，然后伤害就可以高上去了，这很简单的一个道理。然后它的这一个从熊猫人开始，它就是日月食的一个变换，就是相当于正式符的一个机制了。那么输出上面就是月火术跟炎阳术全程要保持，有几个目标上几个目标，然后就是卡斯一的去星涌术跟这个星辰坠落就行了。爆发还有自然之力可以一起开，配合药水就开掉了，这就算是个爆发。然后就是如果你没有月食没有日食，那就无脑的用愤怒就行了，用无脑，因为愤怒读条短，然后在月食阶段用星火术，在日食阶段用愤怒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逻辑。群体的话，优先把这一个星辰坠落用掉，然后挂满夺特之后，可以考虑用这个星界，用那个沟通星界，就是最好就是说不是这个星界，说错了啊，就是用那个读条的那个技能。群体的话，就是最好是在，这技能飓风就是删这个飓风这个技能，最好就是用这个技能。然后飓风这个技能呢，最好就是在有高亮的时候去用，就是全部上满夺特之后去用就行了。飓风这个技能就读条的话，其实2目标的话肯定不用飓风，就是说一堆目标什么7、8个、10个这种可以用飓风刮一刮，但是群体就是优先星辰坠落。好，我们来看沙眼。Wanna watch her up through now. Yeah, my head is still up in space. The ghosts never came down. I can tell you that I can't fit much since then. We were always rebellious. Do you remember when?